南乡子，宋树谷，宋苏轼。回首乱山横，不见居人只见城。谁似临平山上塔，亭亭。迎客西来送客行，归路晚风清，一枕初寒梦不成。今夜残灯斜照处，盈盈。秋雨晴时泪不晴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回头看横亘的远山，已看不见城中的人影，只隐隐看见一座城，谁像那临平山上的高塔，亭亭伫立，迎送往来的客人。回家的路上晚风凄清，枕上初寒难以入眠。今夜残灯斜照，微光闪烁，秋雨虽停，但泪还未尽。